这种异响打死不能开。最近很多朋友向我反映说，汽车在行驶的时候会发出很闷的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而且怠速正常，仪表盘上也没有什么故障灯。去维修检查，修理厂要求更换了轮胎，还更换了机油，加了隔音棉，钱没少花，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其实出现嗡嗡声，如果行驶越快速度越大的话，一般这样的问题大家千万不要乱修，其实就是这个轮心轴承坏了，花几十块钱更换一个轮心轴承，问题即刻解决。如果您还有小红心的话，请麻烦您帮我点亮。如果您关注了我，那你以后的用车养车问题交给我，我来为您解决。